4月16日，海南自主研发的地效翼船在海口桂林洋海域首次实现双船试飞。据介绍，地面效应是一种使飞行器诱导阻力减小，同时能获得比空中飞行更高升阻比的流体力学效应。地效翼船俗称会飞的船，停在水面像船，起飞后更像飞机。此次试飞的 CYG-11 型地效翼船可载12人，或载货1200公斤，续航1500公里，百公里耗油28升，售价每艘在250万至300万美元之间，可用于海防、海关缉私、海事监管、海上高速公路建设和观光旅游，对保卫我国海防和海洋权益具有重大战略意义。因为我们以后的发展方向就是要建一个海上交通公路，比如说海口到三亚、三亚到三沙，这样的推动旅游的一个发展。据介绍，地效翼船是经济性能很高的新型运载工具，与普通飞机相比，飞机载重比例为小于自重的 20%， 货运地效翼船载重比例是自重的 50%。而且地效翼船无需建造大型跑道、航站楼等综合设施，驾驶简单易操作，可只加价格相对低廉的汽车用油。与普通船艇相比，地效翼船速度是船舶的10至15倍，是快艇类的3至5倍，可在海面、冰面、沙漠、草原、沼泽上飞行和自由起降。这次呢，就证明我们的技术已经就是非常成熟了，可能到下半年的时候开始我们就要进行批量生产了，而且现在我们已经有订单了，就这样的。订单基本上是东南亚的国家和那个东欧的国家比较多，比如说马来西亚呀、土耳其什么的。